元395年，罗马帝国一分为二，西罗马帝国急剧败落，走向灭亡，在他的废墟上建立起很多新的欧洲国家。东罗马拜占庭帝国以君士坦丁堡为首都，抵抗住风风雨雨，前后维持了千年之久。拜占庭帝国建国的时候，版图包括欧洲的巴尔干半岛、小亚细亚、美索不达米亚西部、叙利亚、巴勒斯坦、埃及、利比亚以及地中海各个岛屿，地跨欧、亚、非三大洲。拜占庭地处东西方交通要道，经济较为发达，社会环境比西部相对安定，保持了国家机器的完整性，而且逐步走向封建社会。拜占庭封建化的背景是频繁的对外战争。查士丁尼当政时期，拜占庭疯狂向西扩张，兴力举兵西进。公元533年，拜占庭帝国的铁蹄踏进汪达尔王国。公元535年，又移兵意大利，向东哥特王国进发。受到东哥特人民的奋力抵抗，拜占庭军队在意大利艰难作战了20年，终于将东哥特王国消灭，但是自己亦都损失惨重。东哥特的战事还未结束，拜占庭大军又踏上了远征西班牙的西哥特王国的征程，而且将西班牙东南部以及科西嘉岛、萨丁岛和巴里亚里仙岛占领。至此，查士丁尼的西征才算是结束。查士丁尼在对外扩张的同时，还大兴土木，修造了很多大型的建筑，其中君士坦丁堡的圣索菲亚大教堂最为著名，成为了东正教的宗教中心。查士丁尼所有的辉煌战绩都是以国库耗尽、劳民伤财为代价。他死了之后，不单止他的扩张事业难以为继，就算是现有的局面亦都难以维持。公元568年，拜占庭军队被赶到意大利南部。12世纪末，塞尔柱突厥人入侵，拜占庭无力抵抗，向罗马教皇发出求援信，但是最终引狼入室，元气大伤。此后，拜占庭帝国虽然恢复了帝位，但是只是剩下海峡弹丸之地。1453年，奥斯曼土耳其最终将君士坦丁堡攻陷，拜占庭帝国灭亡。